观众朋友，今天晚上我们一开始持续要来追踪的，当然就是香港的鸿福苑大火。截至现在录影为止，已经夺走了至少55条人命，还有将近300个人散落在大楼的各个楼层，属于失联的状态。看了一整天的新闻，几个画面让台湾的观众看得触目惊心。首先，竹竿搭盖的鹰架。再来包覆在外面的绿色的网子，那都是台湾再熟悉不过的街景，这画面让人看得头皮发麻。今天我们要追几个面向：第一，显不该存在的不防火的建材为什么会出现在包覆的工地？第二，为什么现场第一时间警铃该响没有响？更重要的是，已经被收押的这3个人，现在被全案朝向了失误杀人来侦办，背后水多深啊！好，俊亮哥还有报新闻的观众朋友，昨天看到香港这一起不幸的事件，这是过去香港60年来最严重的火警，5级的火警发生在昨天下午2点多，也就是在新界还有这个深圳之间的这个新浦鸿福苑。观众朋友，如果你有常去香港的话，大概呢离这个铜锣湾开车也要30-40分钟的距离。所以呢，其实基本上已经靠北，而且旁边有海湾了。那海湾跟旁边附近的公园是它原本的卖点，但是这一次的火灾却因为它靠海，而且有东北季风，造成了非常严重的后果。观众朋友，这个鸿福苑是在1983年的一个当时香港的社宅，可是之后可以买卖，很多人住在这里。它一共有1984户，有4600多人住在里面。可是你要知道，其中35%都是65岁以上的长辈。所以长辈们住在这里，1、20层楼的高楼，一旦发生火警的时候，电梯也不能搭了。昨天下午2点、3点、4点，很多人接到自己家里面长辈的电话，说我没有办法下来了，赶快来接我。赶到现场，已经1栋、2栋、3栋、4栋、5栋、6栋、7栋，通通陷入火海，没有办法上去救。这真的是一个非常令人看了不忍卒睹的画面。观众朋友，这场火警到现在1天之隔，俊强哥。已经有55人不幸死亡了，55人，而且呢还有279个人失联。那因为火场到现在为止，我们下午录影时间是下午4点的，现在46分，看到香港的现场画面传回来，看起来已经只剩下零星的这些火苗了。那赶快进去看看有没有人还能救啊？没有办法进去，因为整个这个大楼外观看起来火几乎已经扑灭，里面还是高温的状态。还在闷烧，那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状况？8栋大的这个鸿福苑的大楼直接烧掉7栋呢？观众朋友，第一个问题就是，到底为什么现场会引发火苗？有很多的这些住户都说，这一段期间，因为他在做公事，在维修外面的大楼，有工人在抽烟，讲也讲不听，这些照片现在都流出来了，这会不会是原因呢？好，第一个，公安现场没有务实的禁火。有人在抽烟，这是不允许的。你看这个工人在抽烟的这个画面，俊强哥，我看到的是2个事情。第一个是这个人不应该，第二个是现场，他的鹰架是竹子编的，对不对？这是香港的工艺。是，观众朋友，我们台湾不是用竹子编鹰架，可是香港是可以用的。先跟你讲清楚，再讲一次，香港的工地是可以用竹编的鹰架，可是导播给大家看一下那个画面，再看一次，那个竹编鹰架外面是什么？是绿色的防护网，而这个绿色的防护网，刚刚看到的。这个防护网就是你看到昨天下午当火燃起来的时候，所有人在外面哭喊不得而入的时候，就是那个绿色防护网开始先烧，这已经是晚上的画面了。所以我们看一下那个白天在烧的那个画面，就会看得非常的清楚。刚刚伟汉提到的绿色的防护网，本来是在阻挡这些土石啊、烟尘，不要干扰到外面行进的路人，没有想到这一层保护的绿色网子，好来。居然变成了一发不可收拾的火网。所以俊亮哥讲到这个，观众朋友你看一下，这是昨天下午2点多烧了以后，救护人员一到，不到这个1个小时的时间，已经往上烧到5楼到10楼了。你看到竹子不断往下掉，而旁边这个绿色的网子烧得多快，它一路的往上烧。所以回过头来要讲，就是为什么这个大楼在进行修缮，它所做的鹰架跟防护网看来并没有阻燃效果。它用的不是可以防止燃烧的防护网，反而它助燃了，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在发生这个火警之后，因为它有总共8栋，其中7栋都烧起来了。你刚开始烧的时候是从1栋，好，那观众朋友会问啊，其中1栋从底层开始烧到5楼到10楼，另外6栋怎么烧的？东北季风。
东北季风一吹以后，当它烧到高楼，而且外面就是这个要命的绿色的没有办法阻燃的这个防护网，它一火苗烧过去以后，一沾到星星之火，立刻跟着烧，所以才会一栋烧到7栋。烧完以后，里面有很多人其实并不知道为什么，因为警铃根本没有响，那是因为在做公示的过程当中把警铃关掉了吗？到底是什么公式？讲到这里，为什么会这8栋都有一个这个绿色的这个竹编鹰架跟绿色的防护网呢？俊章哥，我讲它是1983年的房子，到现在为止已经42年了。40几年。那42年，因为我刚讲，住户里面有很多都是长辈。那讲说已经过这么久了，我们必须要进行维护。就在去年的1月的时候，跟一个工程公司签约，要做大楼的外墙的整修，所以才做这个公示。对，我先跟大家说，这个鸿福院之前就上过新闻了。因为管理委员会被所有我刚刚讲的1984户4600多位的居民一起给 fire 掉了。管委会怎么会跑去签一个3.3亿港币，加起来台币10几亿的修缮案？我们只是要修缮而已，修缮要花掉13亿台币，所以呢，这个当时的修缮金额就已经被住户不满了。但不满归不满，总是签了约，那就做吧。每一户1984户都要大概付10几万台币。好，那你做到今年有一个画家沙台风，造成外面的鹰架跟它的这个防护网被吹破了。所以呢，上个月才进行了这个防护网修复的时候，很多工人都看到说，这个东西是不怕烧的吗？我们应该用这种不要，对不对？比较贵，但是至少不会发生状况的时候整个烧起来。结果现在看起来，香港警方正在查，是不是全部都使用了易燃的防护网，廉价的绿色防护网，所以造成它从底部一烧以后，直接闷烧往上冲了。第二个，除了它的整个建材跟它没有防火之外，俊强哥，你看这个7栋大楼，它这么高的大楼，好。观众朋友，这叫烟囱效应。它从底层一烧以后，它直接往上烧，烧得好快哦，就一路的往上去了。那你要知道，刚刚所看到的，跟俊哥讲的3个，包含建商跟相关的工地的主任，你们赶快去投案啊，还要等警察去抓你啊。所以你们到底有没有用了一个错误的建材？那我们东森新闻给大家看到的就是鸿福院的动画，它从一开始有没有从这个地方烧了以后，它一路的火苗，它散到其他的几栋去以后，从1栋变成7栋了。我刚刚讲第一个。它的建材不防火，第二个烟囱效应，它是一个高20几层楼的这个大楼往上烧，还有一个很致命而且非常不幸的第3个因素，就是我刚刚讲的这个在整个新界跟深圳之间的这个大埔鸿福院，它旁边就已经靠海了，所以昨天看到很多画面是远远的看到海边怎么有冒烟起来，烟囱效应往上烧。东北季风还助燃呐！东北季风一吹过来以后，在迎风面呐。如果我们一个地方烧到连氧气都没有的时候，它基本上还会慢慢的这个火势往下，没有不断的提供风势助燃，而且还从1栋烧到另外1栋。所以刚刚导播给大家看那个动画，我们再看一次，就是从其中的1栋烧起来之后，它很快的传到其他几栋，8栋只有其中的1栋没有被烧到，其他的7栋现在已经知道55死，279人失联。希望他们能够赶快找到。好，我要问你哦，因为昨天的这一场大火有一个跟我们过去所看到的电视新闻上极不一样的是，昨天这是火包房。过去我们看到的火警都是从房子里面烧出来，这样子在抢救上面有什么样的一个差别呢？我们要知道因为这个房子太久了，1983年的房子，所以它每一层楼的安全梯有没有防火门，我们台湾现在新的都已经要求必须有了。如果你3楼烧起来，至少5楼还有4楼，3楼烧起来以后，2楼跟这个4楼不要受到影响。可是它旧的房子有没有办法在里面不要造成这种所谓烟囱效应？第二个，它根本不是从其中哪一层楼，它可能电线走火了以后，其中一个公寓烧起来以后，它往上窜烧，造成烟囱效应，不是，它是直接从外面的鹰架往里面烧，所以整栋大楼的4面都有鹰架。我再讲一次。绿色的防护网看来就是元凶啊，就是因为它没有办法来阻燃，所以当它一烧起来以后，整栋大楼就沿着烧，而且烧1栋也就算了，它居然因为风势的关系，整个都跳火过到第2栋、第3栋，就是这个画面。观众朋友，我让大家再看一次，这是昨天下午刚烧起来的画面。当香港的消防队员到了以后，一看这怎么办？鹰架不断往下掉，而且烧得极快，再加上建材没有办法这个阻燃。然后烟囱效应加东北季风3大的关键的致命因素，造成了这场火警是这么的严重。再来给大家看到的这个人，这1号人物，差一点点变成我们的卫福部长，
陈时中多么推荐他啊！他是谁呢？人称牙医教父，在南台湾名气响叮当的 ABC 牙医联盟的院长谢尚廷。他怎么了吗？他出大事了。好，军亮哥，还有报信的观众朋友，不知道你有没有去看过牙医？不知道你去看牙医的时候，你有没有确认一下，帮你看牙的他到底是不是牙医师？我还得光那做奇怪，如果他不是牙医师，他会是谁？他是牙助吗？他是这个来自于国外的波波牙医吗？他是实习医师吗？还是他根本就是挂名的医师？观众朋友，这个人是跟我们之前卫部长陈时中曾经同台，而且陈时中还盛赞他说啊，因为我以前也是牙医，所以呢，这个牙医师工会的理事长，2017年的时候，这位叫谢尚廷能够当到理事长，所以在我们中华民国的牙医界算是响当当的人物了。但是理事长现在看起来知法犯法，犯了严重的错误，被起诉了。什么事呢？谢尚廷理事长呢，他在高雄开了 ABC 牙医集团，真的很多名人上门。刚刚除了陈时中之外，你看这是谁？这是刘畊宏啊，谢长廷啊，侯锡丰，还有施明德前民进党主席都给他看过牙。那当然了这个东西水帮鱼，鱼帮水。牙医师说我跟很多名人看牙，这没有问题，而且他也当了牙医师工会理事长，这都是 OK 的。但是出现了重大的问题在于，我很明确的跟观众朋友讲，他现在可能涉及的第一个，用密医没有医师执照的牙医师在他诊所看牙；第二个，他可能涉及诈领健保费，因为这些人根本不可以申请健保；第三个，还涉及了洗钱，所以3大问题现在被起诉了。观众朋友，谢尚廷医师在牙医界鼎鼎大名，在高雄无人不知，因为他有好多连锁牙医诊所。那他在高雄呢，有那么多牙医诊所，就有那么多的病患，才有办法一间一间开嘛。那病患来了以后，牙医师很忙看牙，其实牙医师确实很辛苦了看着看着以后，你会发现有一些慕名而来的病患，有的懂得说我要指定，我要找这个谢尚廷院长啦，我要找谁啦，我要找什么主治医师啊。但有一些唔知去牙讲这就是大牙医师 ABC 这样我名，我给白的说，我根本不知道我要找医师，小心注意，这个时候帮你看的人很可能就是密医，因为呢，他直接用了17个。在我们中华民国不能够帮大家看牙，没有牙齿资格人，就在他的诊所每天在帮人家看病，看牙、补牙、洗牙，或者是呢这个装牙套等等这一些医疗行为，他通通帮他们做。那做完以后呢，就用代号的方式让他们去报健保。所以我刚刚讲了，他使用密医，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诈领健保费，这些人不可以去做这些事情，还去申请补助。那怎么可以申请补助？他当然不行，因为他不是医师嘛，所以就用代号的方式帮他真正在诊所里面的合格、合法、有证照的牙医师，明明不是他看，结果呢挂名谢尚廷1、谢尚廷2，好几个牙医师是密帮他看牙，所以呢诈领健保费，而且涉嫌逃漏税。观众朋友，涉嫌逃漏税9亿1千万。那一般来讲，你说，我要帮助人，我要帮助年轻的医师，那你就好好的让这些医师去考他的证照嘛。但没有，你让他们当密医。第二个，你让他们来看牙以后申请健保，这诈领的。第三，你赚了很多钱以后，居然还涉嫌洗钱。观众朋友，这就是最严重的部分了。有很多的豪宅跟名车，怎么讲呢？被我们上次看的那个诈骗集团很像也是买豪宅，也是买名车，然后把这些钱通通洗到看不见，分批存到妻子的账户、子女的账户，然后再另外开7家人头公司。这都是谢尚廷这个牙医师工会的前理事长，2017年呢，现在已经不是了，他所要面对后续的官司问题。那整件事情怎么咬出来的？观众朋友，因为我们这几年都在谈。波波医师到波兰去学了牙医以后，他空有技术，可是回到台湾没有名额。观众朋友，像这样的医师是，他可能有足够的牙医师的技术，可是他还没有证照，你也是要等有办法考到我们中华民国的牙医师能够执业，有他的医师执照才可以嘛，对不对？那你今天如果来大家都好，那我们让他先到医院来帮忙，那就当牙助嘛。你在旁边当助理，你不要真的变成是牙医师，那也可以，对不对？那就挂这个相关的这个助理，但并不是他真的让他们上去当牙医，而且呢，用挂名的方式有没有？像一个刘姓的从海外回来的女学生，她说我要来这边当医师，她就当刚刚讲的谢尚廷1。代号一就写谢尚廷啊，那知道的人就知道，他当然会让那些不是慕名而来的人，可能这个阿姨这谁来坐下来啊？这个就是谢尚廷医师，他也没有看，就让他看号了。所以呢，后来因为有人发现不对，中人觉得说不是吧，这个人是谢医师吗？这个人是刘医师吗？结果呢，就去举报了高雄市卫生局，然后呢，最后检警上门到诊所的时候呢，赶快让杠，假扮行政人员，然后逃离现场。还有一个这个石庆医师，他真的厉害，他在里面已经看到出塞啊。
他曾经1个月的业绩，俊相哥可以有65万，所以他看的可能比我觉得真的是哦，密医看的比正牌医师还要多啦，胆大包天呢。主爷在矿案起，这个 ABC 集团在高雄的牙医诊所连锁那么多店里面，有17位都是名医，根本不是牙医师，天天在看牙，1个月看了60万的业绩，然后违反了医师法，而且诈领了健保费，还把那些钱拿去做洗钱，后续麻烦非常的大。57报新闻的所有好朋友，你们给了我100万的订阅，真的无限感激。我要跟大家瞪眼看，再一次谢谢你们大家，同时请介绍更多好朋友来支持57报新闻。俊相还有优秀的57报新闻团队会继续为大家每一天挖真相。